因为你知道台北市的社交圈都是很小，而且是很封闭的。那有些人就会想要利用一些关系去打入这个社交圈。像这五六年来啊，台北是蛮流行玩德州扑克，这些企业家的二代，然后还有一些譬如说像一些经纪公司的老板、唱片公司的老板，这些呢，他们都会固定可能一个礼拜会有一天两天会有一个做德州扑克的这个游戏。那他们自己都会有一个群组。因为他们大家都在忙，那里面群组差不多顶多就十几个人而已。那成局的话，可能五六个刚刚好，那个输赢大家是最开心的时候。那像我所知道有一个小小的圈圈，里面差不多也是有十来个人，都是企业家二代啊。刚刚讲这些，那突然有一天呢，有一个人丢一个群组，丢一个讯息说，哎，我要介绍一个在香港投资银行的一个高层，他想要邀请他一起来。那因为这种封闭，这种社交圈是非常封闭。大家认同 OK， 他才会带他进来。大家不认同，有一个疑虑，他就不让他进来。就后来大家就觉得，哦，反正你是投资银行，大家可能有一些共通的话题，共通的一些生意，搞不好可以聊。OK， 就引他进来。那当然，一开始来他一定会先丢名片，长得也是相貌堂堂，穿着啊、打扮啊，有的是非常的帅气。一开始呢，大家开始玩的时候才发现，哇，这个人是好咖，因为他出手也大方。然后呢，尤其是我们在玩游戏的时候，很喜欢找那一种，就是你一开始都非常冷静，可是你的输赢是非常的大。譬如说你满手烂牌的时候，他可以下大注，结果发现你赢的时候，你骗倒大家，大家都喜欢找这种可以炒热气氛的人。就一个月可能会来个一次两次，他也是自己装忙哦，可能我下个礼拜要去哪里开会，哪里开会等等。结果大家交往了差不多六个月的时候，那突然大家说，哎，奇怪，你上个月怎么比较少来参加我们这个游戏？他说啊，因为我最近在跟一间上市公司，大陆的地产公司的一些在谈一些生意，然后大家就好奇嘛，就了解说，哎，到底谈什么生意？他说，因为这个大陆的这个地产公司在某一个省份有一块地，很早很早以前取得，那他们未来就是可能在五年之后，国家要把它认定成是国家级的开发区，那这个对地产公司来讲是非常大的一个生意，然后他们有打算把这一块地移转到他下面的子孙公司下去，包装起来再重新再 IPO。那像这种东西，因为它资产原本取得的价格是很低，那这个 IPO 就公开发行，就公开发行。然后呢，他就跟这一些一起玩游戏的这些，因为他花了半年的时间去跟他们称兄道弟，他就说，哎，我手头上刚好跟这个集团主席还有他下面财务长非常的熟，他说我手上有办法弄到一些的这些子孙公司的股票，我可以投资，你们有没有兴趣？就大家都不疑有他，然后就有些人比较保守的可能丢个一两百万，有些人就是觉得说，这些富二代压力很大，他想要让自己家人觉得说，哎，他在投资上面有他自己眼光，有些人就丢大钱，丢了几千万去，结果呢丢钱之后呢，前面几个一两个月，他还是照样出现在这个扑克局上面哦，出手一样大方，买雪茄啦，买好酒啦，就是请大家。就突然这两个月过后，人消失了，找不到人，因为他把大家的钱卷款而走。那重点是，大家后来找到这个人，原来他在新加坡也用同样的手法，因为他打印的这个信任圈，大家没有亲房，就被他骗了。